今天给大家来拆一个这一个苹果 iPhone X 的，像这个机器顾客送修，他说是进水的，然后现在开机重启，我们先找根数据线插一下，看一下，现在没电。它现在是重启的状态，并且观察到它这一个左上角这一边屏幕有点花屏，这个需要注意一下。因为顾客送修的话，这种问题一定要在那一个顾客当面给他测试一下，要不然可能跟客户扯皮，那一个说不清楚。这个左上角。现在我们拆机，看一下主板什么问题。拆开之后可以看到很明显的这一个防水标这里已经变成红色，说明它之前进过水，那跟客户描述的问题比较相符。这个机器进水的话，我们首先拆出来之后，要先排除一下排线外配问题导致的重启。我们先一个排线一个排线的抠排出，看它是否能够顺利进去。
按照我们的维修经验来说，我刚才抠掉了我们这一个音量排跟尾插，然后发现现在可以进去，所以这个机器是我们这个排线的问题。所以按照我们维修的来说，像我们这种机器，如果像进水的机器来说，所以一般的话就是说我们开机先排除一下外配，像这种 iPhone X 还有 XR 这种排线比较多的，很多排线会导致进水之后会导致这种重启的问题，比如说我们的这一个面容听筒排线会造成我们重启，包括我们的红外相机、点阵这些排线都会造成重启的现象。所以我们一接到这种机器开机，首先的话先不要去质疑说是不是主板出现问题，所以先排除一下外配。好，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。